们就给他吃那个磨牙饼干，就让他坐在那里吃，然后他吃了大概有10来分钟左右吧，咬断了。刚开始应该不是很严重，他就有点哭有点闹，最后他感觉明显到他呛到了，然后爸爸就赶紧把他抱起来之后就把他向下亲，然后他就咳，他就把那个东西吐出来了。